对，小高第一次唱吗？这首什么？你第一次唱吗？第一次唱，很厉害的啦，别的 band 都没有唱的，就看到心脏很难唱的。对，因为我第一次唱这首歌的时候，好像也是在唱，也是在这里啊，好像。所以恭喜你的文艺。很厉害啦，看到配音都没有唱这首歌。我没有说错，明明是看到歧视。软妹啊，来，谢谢。这首歌很近哦，谢谢这个阿顺的红包，阿顺哥，谢谢你哦，拿到了红包。